我第一次看到这样鲜奶油整个铺在上面的牛肉乌龙面。其实坦白说，每次的挑战我都会想要让自己尽量放轻松，可是我看到你们给我的表情，就会觉得我好像一定办得到。是你不想咬而已。好，我咬给你看。大家好，我是鸟蛋小慧。我们购入了新的法式，非常的开心。我现在人在桃园中立这边，等一下要去吃好吃的高丽饭，而且我的爸豆有够腰哎，刚刚去运动可以拉伸我的肚皮。在影片开始之前呢，请大家记得订阅哦，订阅哦，订阅哦。那我们就出发 ，Go！ 走到了，这间叫做私藏吃饭，而且它是一间宠物友善餐厅哦，欢迎携带大家的毛小孩一起来吃饭，而且它有提供宠物的餐点，这是牧草哎，可是我嘴巴应该也没办法塞那么大，对不对？哦。哇，每一道餐点看起来都好好吃哦！而且为了健康均衡呢，我们还点了沙拉、面食、饭类，还有这个看起来很罪恶的东西。这几道我都要在45分钟内，我要边品尝，然后边好好的叙述口感，在45分钟内完成。可以准备开始了。那我就要预备开始喽。3、2、1。Go！ 好，那我们先吃这间店最招牌的私藏咖喱唐扬鸡。看这个唐扬鸡也太可口了吧！每一块都这么的大，这么的厚。这唐扬鸡鸡肉太嫩了啦！而且吃起来每一口都很 juicy， 然后搭配他们店内的自己熬煮的咖喱酱，非常的浓郁又好吃啊！螺旋蛋，他们的咖喱酱是偏日式口味，可是有一点小辣，可是吃到最后尾韵的时候有蔬果的甜味。罪恶鲜奶油牛肉乌龙面，它奶味太重了啦，这个很好吃哎。但是奶香跟咖喱酱完全融在一起，而且完全扒住面条。接下来换这也是店员推的私藏咖喱牛肉丸，然后这是我们加点的水波蛋，倒下去。哦，哇，它太滑了。然后牛肉丸里面附的咖喱酱是这个，淋上去。男子汉蒜香冻饭，然后它里面有许多的大蔬菜，还有这个牛肋条。这个牛肉丸比较特别，就是因为它外面有裹一层粉，好像有先炸过。它的牛肉丸口感很细致，而且吃起来很有弹性耶。这牛肉丸我好喜欢耶。除了很多蔬菜之外，它牛肉也给了很多。它那个绿咖喱的那个口味很浓郁哎。它有一股椰奶的香味，重点是
它每一口都有那个香茅跟柠檬的香气，整个超清爽的。你们喜欢吃茄子吗？喜欢。喜欢。我小时候其实对茄子还好，可是长大之后就越来越喜欢吃。绿咖喱搭饭真的很好吃哎，可是单吃的话会有点小辣，所以配着白饭吃刚刚好。接下来我们吃炸虾烟熏鲑鱼白酱乌龙面。它这里比较特别的都是乌龙面，而且它这个炸虾咬的也太大只了吧！天妇罗的样子。它的面皮不会太厚，很薄，而且这个虾子很 Q 弹、饱满、水润。因为烟熏鲑鱼它的烟熏味很足够之外，它的鱼肉很细致，入口即化的那一种。广岛炸牡蛎。它的牡蛎很大颗哎，酥酥脆脆的样子很饱满。先吃一半看里面长什么样子好了。超 juicy 的啦！加一点番茄酱，好满足，好过瘾哦。好酥脆，它水分都锁在了那个它包的那层粉里面。生菜的话，它的话有4种酱可以选择，平常的话只能选1种。那这次的话有特别跟店家要求4样给大家看看每一样沾起来的差别在哪边。优格酱，优格酱的话是比较清爽，比较不腻口。芝麻酱，芝麻酱有点像胡麻酱的感觉，但有一点花生的香气。凯撒酱。凯撒酱的话，它是香料跟有一点奶味，还有起司味。我第一次蘸油醋酱，就是很一般的有加生菜的感觉。这4种的话，优格酱我最喜欢，其他这2样的话就是比较普通，优格酱最棒。好，我可以认真开始吃了。时间已过10分钟。对了，可以跟大家说一下，如果觉得这边的咖喱不够辣，店家有这几组牛油酱，辣牛油，然后我们就沾一点在这个牛肉丸上面。反而更香哎，它的辣只有微微的，是会麻的那一种，可是是很舒服的辣。跟牛肉丸里面那个油脂一起，越吃越香。坦白说，我觉得那人是后尾韵比较会上来，可是是可以接受的辣。我已经吃到可以超乎你们想象。它牛肉条很嫩，吃起来都有一点，它虽然就是吃起来有点微焦的香气，可是它里头是嫩的。我还点了水蜜桃气泡可尔必斯，它气泡只有一点点而已。我本身就很喜欢喝水蜜桃口味的可尔必斯。那一份牛肉条也蛮多，我只是在好奇说，如果上次跟 Angela 一起吃那个猪肉啊，那个影片我真的看了好多遍，他是怎么把最后那些肉都变不见的，超厉害的。这个吃完我要吃这个。
哦，它除了有刚刚有水煮的胡萝卜，也有炸过的胡萝卜跟炸过的马铃薯。你们好像都不会替我感到紧张。那你会紧张吗？一点点。其实坦白说，每次的挑战我都会想要让自己尽量放轻松。可是我看到你们给我的表情，就会觉得我好像一定办得到的感觉。应该是那时候拍 N Burger 的时候吧。对啊，那个都可以了。因为那时候是才刚认识你们而已，我就想说，哎，怎么都没有人跟我说，等一下要怎么吃，等一下怎么吃，不是大家在那边架器材，就任由我很放松的这样吃。因为我们也不知道该怎么吃啊。我第一次看到这样鲜奶油整个铺在上面的牛肉面，牛肉乌龙面。这乌龙面看起来超好吃，嗯，酱超多，邪恶。真的邪恶。要多跑几圈。所有罪恶的小慧都喜欢。嗯，只要是油脂多、奶味重的我都爱。他吃东西感觉很好吃。对，很疗愈的感觉。你们之前店的客人会吃点好几份来吃吗？正常是没有，因为我们一份的分量其实就蛮多的，因为有饭又有汤。对，这个牛肉丸是有特别调味过，有，很好吃。这是加持的衬衫，因为它是粉红色的。腌的。哪有我别动。仓鼠字。好幸福哦！啊，那虾子真的好大只哦！这是壳吧？哎，一大口鲑鱼，烟熏鲑鱼真的好好吃，好赞哦！其实店长，你的朋友会点这么多来吃吗？没有。我觉得用乌龙面很好的原因，是因为它除了有 Q 度之外，它比较不会腻，我觉得啦。这道绿咖喱真的好香，真的很下饭。坦白说，我真的觉得我吃它变进步了。真的。你咬得动香茅吗？咬不动，之后把它挑出来。你怎么可能有咬不动的东西？香茅它的味道太重了。
是你不想咬而已。好，我咬给你看。我开玩笑的啊。我觉得加辣牛油下去，反而是提升绿咖喱的香味。你们家的田有种茄子吗？以前有，会看季节种。我错了，那个辣牛油它上镜了。后进来了。嗯。你最喜欢吃的放在最后吃哦。不是，这个需要咀嚼，先把主食类的东西都解决掉。它这个烟熏鸭胸很厉害，因为它这个鸭胸肉，它虽然看起来很瘦，可是它一点都不柴。有你厉害吗？没有。这个有我一天的纤维质吗？不够。哦，咖喱香料炸鸡翅，它是鸡皮炸得好，它裹粉其实裹得很薄，外皮很酥脆，而且这个鸡肉超嫩的，荤拿血。这个是只有一点点的咖喱味道，然后外面撒那个咖喱粉，它味道不会太重，可是它里面的鸡翅很嫩。它的肉真的好嫩啊！皮听起来好酥哦。真的，而且已经放了有一段那个时间了，还是这么的酥脆，而且它吃起来一点都不油腻。最后5分钟。好，我现在有点像日本大胃王了，因为他们每次挑战的时候都抓好刚好时间结束。为什么没有人赞同？可是跟我之前的影片相比，你们觉得我这一集的口感有进步吗？有。谢谢小郭，你最捧场了。这是店长帮我调的鲜奶茶，我看他说我都喝全糖，所以这杯很好喝。赞。它里面还有就是滚到很入味的菜桃，吃下去很甜甜的。好，啊，耶耶，还有哦，棒哦！好棒哦，谢谢，开心。今天吃的很满足，很开心，而且都是没有说特意吃很快，或者是说特意想挑战，也是刚刚就是到后面的时候，我其实都是这样拿筷子。其实前几天我练筷子练到我这边手好痛，因为从小就是很着急用剪刀手，可是现在的话就是要正式的学，从零开始。然后呢，
我最喜欢的就是刚刚也是店长也是最喜欢的湿肠咖喱牛肉丸。那个牛肉丸真的很特别哦，它表面有用一层薄薄的面皮先炸过，可是里面的牛肉的口感很细致，而且咬起来是有弹性的，也很多汁，搭上那个咖喱饭，真的很好吃啊！如果有喜欢吃辣的朋友们啊，也可以考虑一下辣牛油，会让那个咖喱越吃越香。然后大家救我！如果有朋友也想要吃就是这家的咖喱饭的话，我今天吃的是中立店，然后它在新竹跟新北北部那边都有分店，然后大家的话也可以上网搜寻。那我们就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，爱心。